我相信各位都有这个经验，有时候在家里的时候，忽然间来了一阵大风，那这种情形呢，会将这个门重重的带上。那这个状况是很危险的尤其是你的手刚好放在门边或是你的小孩子刚好在门边那就会被夹到。于是呢，我就设计了一个可以防止门重重关上的一个机关那现在来介绍给各位那首先呢你就是要拿一块这种铺地板的 EVA 然后呢，你将它剪成两个15公分乘以15公分的一个正方形那这边我已经剪好了。然后呢，你还要去买一个这个挂钩这个挂钩这个长度要比较长一点的这是一般的自粘挂钩。好，那我们就来把我们剪好的这个粘上去吧。你可以用热熔胶粘也可以用这个强力胶粘，都可以这样就粘好了。当然你也可以设计一个比较漂亮的造型只要能平衡就好。接下来呢，我们在这个在这一侧中心点你要找到平衡位置，在中心点然后钻个洞钻这个洞是为了要挂到这个钩子上面的那我刚好拿了一根铁管用这铁管来戳个洞就可以了。好，那各位可以看到这边已经钻了一个洞了，那你就可以将它挂在我们这个挂钩上。那之后呢，你将这个贴在你的门边就好了。那由于有这个 EVA 的存在那门如果关上来的时候会被这个 EVA 顶住门就关不起来那你一旦真正要关的时候，你把它移个位置就可以关起来了。这个结构大概就这样子。那我们到房间去试一下给各位看。这个挂钩已经贴好了就是靠近这个门框的位置那你这个如果挂在上面，风一来的时候就不会直接关上那你要关门的时候就把它弄到这个垂直向就可以关起来那你打开的时候它自动进入保护状态那万一风来的时候它会替你挡住所以说你这个 EVA 必须要够厚一片是不够的至少要2片那我们在外面是这样子那你如果在里面的时候也是一样我要关的时候稍微拨一下，这样就可以关起来一样都可以用的。好，就是这个样子。好，那这个就是我为您设计的一个防撞装置，希望你会喜欢。谢谢各位观赏，拜拜。